我是怪兽妈妈。首先，我们感谢百宏堂冠名赞助我们的节目《三分钟保健》，希望通过我三分钟的分享，让你更加知道怎么照顾自己，还有你身边的人。三分钟保健由百宏堂冠名赞助，百宏堂出品，必属佳品。本节目由 Great One 盛情赞助。本节目由 The Secret Gems Cafe 场地赞助。我们妈咪吼，每天都用很多时间跟精神来照顾小朋友啦，照顾家里的那个顶梁柱啊，就是你的老公啦，所以吼都很少时间来照顾自己。无论再动来动我为你想见。上一次我们有提到如何防止光老化，你不知道什么是光老化，你回去看回我们之前的影片。Yes, madam. 我试过哦，每一天都 full mask 的，可是因为照顾小孩子真的很累啊，所以三天打鱼两天晒网，所以我脸上的斑的效果就没有这样好咯。之后我就去找那些美白的护肤品，结果它搞得我的脸很干，我要用很长的时间才能够救回我的脸。然后哦，我还没有放弃的哦，我又再去找 shortcut， 所以我就去做 laser 咯。它刚开始的效果是很好，我的斑是明显变淡了，可是吼，它的反弹真的是让我买了一个教训。结果还是乖乖做回保湿以及防晒好啦。我的宗旨就是爱批爱妻要爱多了，你真的没有咩？一直到最近终于给我找到了，哒啦，百宏堂的 UV 素。那我跟你讲一下它里面的成分啊。第一个我要讲的哦，就是这个 Nutroxan， 它是西班牙 patented 的。一讲到这个 Nutroxan 哦，它就是美白与防晒的代表，它又有抗氧化的作用的哦，它可以从体内做防晒，这样我们就不用涂到一整身的 sunblock 咯。接下来它里面还有 fish collagen， 这个是水溶性的 collagen 来的，而且它的分子非常小，所以它很容易被我们的身体吸收。你之前当然也有吃过其他的 collagen 啊，它可能的效果没有这样好，不是因为这个 collagen 不好，而是可能它的分子太大了，所以我们的人体吸收不到。第三个，它里面还有虾青素，这个虾青素哦，是有很好的抗氧化及抗炎的作用，它可以很明显的改善我们的皱纹了。第四个，它里面含有卡姆果萃取，这个卡姆果哦，就是一个很天然的 vitamin C 来的。像 vitamin C 你都懂啦，它除了有减少色素沉淀的功效之外哦，它还具备了抗氧化和抗自由基的功能。所以当这个 vitamin C 跟我们体内的 protein 合成之后，它还可以制造成 collagen 的。所以哦，你看它的 combination， 它里面又有美白啦，又加防晒啦，又紧致肌肤抗氧化，又减少皱纹哦，再加上它又是 patented 的，它真的是比一个多功能老婆更加多功能。这几期我们都谈到了老化带给我们的伤害，下一期我们继续谈一谈老化带给我们的第二个伤害。拜拜。喜欢我们的分享， subscribe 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， 按下小铃铛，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我们最新影片，还有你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们互动。最后记得 follow 我们的 Facebook 哦。三分钟保健由百宏堂冠名赞助，百宏堂出品，必属佳品。本节目由 Great One 盛情赞助。本节目由 The Secret Gems Cafe 场地赞助。